年就这样过完了，心却依旧像平静的湖面，无波无澜。不知道从什么时候开始，过年不再是一种憧憬，而成为了一种形式。以往过年缺的是年货，不缺年味，现在过年不缺年货，缺的是年味。过去的年味再也找不回来了。难忘今宵唱了一年又一年，再也找不回以前的那种激情。不变的是日出日落的一年四季，变了的是我们逐渐苍老的容颜，难以找到原来的模样。岁月更是无情地雕刻在我们每个人的心上，岁月如梭，各位亲，且行且珍惜。青丝已去，白发染头，儿女迈入中年，孙辈吃穿不愁。回首人生之路，一腔热血东流，有的还没退休就被上帝接走，有的退休不久又躺医院床头。我等非常幸运，仍在到处晃悠。无论同学还是战友，你是大官应讲究安全着陆，你是小官别总想名利双收，你是教师别再靠补课创收，你是作家别再瞎熬那灯油，你是工人把勤俭二字记住，你是农民那就任风雨漂流。无论你官民穷富，都要感恩知足，快乐地向前走，事事量力而行，别听他人忽悠。什么老有老的资本，什么老有老的自由，什么名山大川，什么逍遥旅游，殊不知家家有本难念的经，人人都有难言的愁。经济宽裕的没几人，大多数都是穷朋友。莫跟人比，不寻别扭，多点宽容，少点需求，只要有个好身体，就要快乐向前走。现今的我们已失去了青春的激情，也淡化了中年的尽头，经历了人间不平事，喝尽了尘世红白酒，展示了你我的善与美，藏起了自己的苦与愁。上奉养父母尽孝，下操劳子女纷扰，我们扪心无愧，要快乐地向前走。喜看半世纪沧桑变化，我们超越了君王的享受。不上早朝能知天下大事，不用笔墨可写文章锦绣，不问龙王能知四海波澜，无需腾云可在蓝天行走。高铁飞机已让地球缩小，电脑网络已让天涯牵手，我们赶上好时代，就要快乐地向前走。我的同学，我的战友，我的亲朋，我的伴偶，自然规律要看透，早走迟走都得走。多想一些开心事，莫为生计去发愁。凭借一个好身体，多吃一口是一口，没钱转转周边景，有钱来个环球游。爱画的尽情画，照猫画虎也很优，爱唱的放声吼，人人夸你嗓门秀，爱跳舞使劲扭，切记莫把地踩漏。夕阳路上快乐向前，不留遗憾不留后手，活一个寿比南山松不老，乐一个天长地久长聚首。这篇文章如果大家也觉得挺好，请分享给更多人，一起聆听，一同欣赏，感谢大家了。看完的朋友记得动动手指转发出去，让更多人看到。